竹林中的仙姑，希望她能为我们找到蚩尤双脚的去向。浩哥清幽的所在，这竹林满含灵玉之气，想必住在此地的这位占师便是位前辈高人。听小二说，他一天之内只替人占卜三次，今儿咱们来的算早，应该不会像偶才是。是啊，事不宜迟，咱们快去拜会这位前辈吧。尊驾一行，有何贵干？打扰了，听说前辈战术高超，晚辈特来请教前辈一物下落。听少侠口气，显是件要紧之物，但不知少侠要找的是什么？说来有点荒谬，晚辈想要找的是上古邪神蚩尤的右脚。前辈，蚩尤的右脚这件东西，你是从哪里听来的？说来话长，晚辈身旁这位圣光兄是京城武官，奉命护送一件黄标回京，不意在途中被邪徒所劫。据那邪徒之言，他所劫之物即为蚩尤右脚。原来如此，晚辈身所低微，没能阻止那邪徒。如今圣光兄身负失职之罪，被迫流亡在外，晚辈希望能助圣光兄寻回黄标，还望前辈成全此事。此事来由极凶，尚在未定，且让在下行占推算一番如何？那就烦恼前辈了。原来如此，少侠古道热肠，急功好义，令人好生钦佩。只是这蚩尤右脚关系重大，即使因此被卷入无穷风波，少侠也无所谓吗？晚辈是道外浪子，身边已无可挂怀之事，即令往后将有无穷磨难，若能因此做件善事，晚辈以为那也是值得的。在下相信少侠是可以托付大事之人，既然如此，今后必兼临阵，就请多加关照了。啊，前辈这话怎说？前辈，敌人早已尾随你们而至，躲在一旁伺机而动。这隐身妖法虽然高明，但还骗不过我布在屋前的法阵。少侠，他们就是从你们手中劫夺蚩尤右脚的妖人吗？姑娘，你就是盲雾中的詹氏前辈吗？是啊，你以为我年纪很大吗？无端被你叫那么多次前辈，我都让你给叫老了。真对不住，都怪在下眼光浅薄，妄用称谓。这等玩笑话，少侠不用在意。对了，不知少侠如何称呼？啊，在下叫殷建平。这三位是上官远大哥、风寒月姑娘以及仙女超前辈。原来是殷公子诸位，而后叫小女子紫风就行了。大敌当前，等我先打发他们，再慢慢聊吧。紫风姑娘，所言极是。前面的敌人就交给我们仙女兄了。殷前帝啊，这位紫风姑娘看来弱不禁风，你可要护得他中路血才行啊。三光兄一番好意，主感甚请，小女子倒不劳各位挂怀。殷公子，我想你还是照顾风姑娘吧。我才不需要别人照顾。小心，敌人已在眼前，大家凝神应战吧。啊，这竹林中的200块在这里。有没有看到？
我记得 有几场 会 藏在那个背景里面。好，走一只。金子太低了。好重的妖气，大家快跟我来。怎么回事？这么匆匆忙忙的。好像有不速之客到来，来者邪气冲天，手怀飞散，所以我先带你们 一起退路，我设的法阵之内，以防万一。看，那里有人。我还道这些小子整得如此没用，原来是有神人助阵。你确实十分聪明机警，只可惜这种法阵是保不住你们的。哼，这家伙好大的口气，我先去会他一会看看。三光老兄，不要妄动，眼前这人并非寻常。这人身上的妖气之强，是我至今所警戒。这人究竟是？阁下既然来意不善，便只说来意无妨。本座今日来此，原也是要向你求教。在取你性命之前，先回答本座的问题如何？既是如此，便闻阁下高问。太古邪神蚩尤的遗体被葬在何处？逐鹿之战，皇帝格杀蚩尤之后，将他的尸身碎成黄土，散于天下。他的尸身可说已不在世上，也可说随处皆是。哼，不说就算了，敢狂骗本座，这可是万死之罪。黑色的剑气，那是……大家，大家原地别动。紫风姑娘，你没事吧？林公子，别妄动，这人能一击破我的护御法阵，他绝非你们所能敌。紫风姑娘，眼下也受了伤，我岂能退出在后？这里就交给我吧。哼，区区小镇岂能挡得了本座的九阴剑气？若非本座手下留情，他早已被剑气斩成两截了。前辈的剑气固然厉害，但只要修为过人，就能如此强横凶蛮，滥伤他人吗？晚辈于此大事不以为然。不知死活的小子，居然对本座说起教来，那你又待如何？晚辈不自量力，想和前辈讨教讨教。前玄门剑法无天无剑，这是哪门子的讨教？小子，你想和本座同归于尽？林大哥，林贤弟，别做傻事。咦，前辈认得此招？哼，前玄门剑法又有什么稀奇的？无天无剑或许罕为人知，却也还算不上什么无上绝学。晚辈自负胜不过前辈，但为了护着大家周全，也顾不了那么许多了。前辈，请接招吧。住手！本座对天玄门剑法了若指掌，未必就怕了这招无天无剑，只是可惜了你这条小命。也罢，看在你的份上，今日就放你们一条生路。承蒙前辈看得起。没事了，那人真的走了。
林公子，多谢你救了小女子一命。紫风姑娘，紫风姑娘，你没事吧？不过是皮肉之伤，不碍事，找个地方静养几天就好了。咱们扶紫风姑娘回趟祖鲁如何？不成，敌人随时可能再来，待在这里太危险。咱们还是在左近早间客栈住下，也好找大夫抓药治伤。紫风姑娘，你以为如何？风姑娘所言不错，就麻烦林公子送小女子到太原城一趟，不过切勿泄露小女子的身份。这个在下知道，秀英大哥，咱们去附近砍些竹子做个担架。凤姑娘，麻烦你为紫凤姑娘包扎伤处。哈哈，出事交给我贤宇兄做即可。阴贤弟，你待在这里护着两位姑娘吧。贤宇兄，咱们走吧。嗯，那就有劳两位了。云公子，你也跟着去吧。怎么了？男女有别，我得解开紫凤姑娘的衣衫才能裹伤。你待在这里有点不妥。啊，原来如此，我这就去。凤姑娘。这位殷公子还真是老实的可以呢，可不是吗？数日后，小女子的伤已经大好，几日来有劳各位奔波照顾，实在是过意不去。哈哈，紫风姑娘玉体痊愈，乃是可喜可贺之事，值得喝上几杯庆祝庆祝。小女子酒量甚浅，三光兄的好意恐怕只能心领了。三光兄是开玩笑的，不过话说回来，若非那日我们唐突造访，姑娘未必会遭此灾劫。说来这还是我们的不是。并非如此，那人是专程来取我性命的，问事只是顺便罢了。他的修为远在我之上，若非殷公子那招无天无剑，小女子就无可能逃得了此命。姑娘疑似秦军，与世无争，那家伙何以非取姑娘性命不可？想是彼等有莫大阴谋待举，因此先行除去碍事的对头。那我所料不差，看来这人与我们要找的乃是同一路人。是的，我们被夺走蚩尤双脚，那人问的则是蚩尤遗体所在。紫风姑娘，他们真是想要复活这上古邪神吗？这话很难说。那彼等所图绝非善举，不论如何，却也赶在他们前面，阻止他们的奸谋才行。否则后果如何，殊难另料。再怎么说，那蚩尤双脚乃天地间第一邪物，既然双脚都已落入那批奸人手中，只怕今后绝无好事。他们复不复活蚩尤都好，我们得总设法将之夺回。正是如此。来，说做足就，成日待在房里是查不到什么消息的。咱们先到外头瞧瞧如何？贤宇兄，在房外大概也等得不耐烦了吧？嗯，也好。哎，这城里搞什么鬼？到处都买不到酒，老子已经三天没喝酒了，再不喝的话就要活活干死了。老丈人啊，我说过这几天运酒的情商不知怎么都没来，城里的酒都卖得半坛不剩，就算愿意出十两银子买一坛酒，我也没有货可以卖你啊。哎，搞什么啊？这位前辈，晚辈干啥？老子现在心情不好，没事别来烦我。晚辈身边正好带一壶酒，虽非什么绝品佳酿，不可先让老先生润一润喉。好极了，快拿来。有这酒香闻来，这不只是好酒而已啊，这可是十年一贯的陈年粪酒啊，老子有救了。
痛快痛快，当真是谢谢你那小伙子。不敢不敢，看到前辈一酒解饮，晚辈自己也同感其乐。大恩不言谢，老欧来日则有机会，老欧自必会重重答谢你们。眼下还有要事待办，老夫先走一步啦。前辈请慢走。